衣服上的。没事。那我能穿脏衣服去吧？没事，窝囊一下午也没事。不行。如果按4舍5入的话，25天的时间咱们瘦了10斤，这个速度还行，主要是比较科学，10斤也算是一个里程碑，值得庆祝。今儿高级整一个放纵餐，正好有一个本地的粉丝吩咐我一点小事儿，森哥趁着天亮之前，能不能帮我再喝个异香斋的冰茶吧？我是想喝，但是没放假喝不到，给你投币了。哎，搞这么客气还投啥币？3连了没有？现在已经不是天凉不凉的事儿了，过天才下雨，只有2家。5瓶来这个，拿2杯冰茶吧。5块。多少钱？2杯5块。2杯。对。 2杯10块。记不记？不用记，给我一下。还要吃什么？来个哪个好吃？招牌鸡肉和经典牛肉是我们家招牌。那经典牛肉吧。微辣、中辣、爆辣。爆辣。比平常辣条辣点，要不你尝个中辣？你先中辣。有没有小孩能吃的？你吃那个番茄的，番茄鸡肉那个很嫩，那个鸡肉，我闺女特恨吃。我11点半接孩。那等会儿吧，我们做的快。那等会儿再做吧，我怕等会儿到时候凉。我真不知道这玩意儿是咋火起来的。16天天吵着要，给他整了个超大的。不许动。走，每回都被你猜到了，这没意思了，石榴。来，书包给我。每次想给你个惊喜啥的都被你猜到，真烦人。来吧，我们今天的放纵餐：新疆炒米粉，这是我在网上买的烧鸟串，还有唐扬鸡块。来，那位朋友，你先来一口。谁呀？一个喜欢咱们的粉丝点的。来，干杯！要么说你喜欢看我的视频呢，咱俩臭味相同。我也喜欢喝冰茶，不喜欢喝冰奶。冰茶，这冰茶怪好喝的。那当然了。掉了，从嘴里掉出来了。先嗦一口。那衣服上的。没事，今天下午再坚持一下午就放假了。那我能穿脏衣服去吧？没事，窝囊一下午也没事。不行。是觉得形象也不能乱。哎呀，我本来要爆辣，就被老板娘给劝退了。为啥？我爆辣有点辣。有点辣，你怕啥？你这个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。蟹盘。来个串串吧。我要吃这个鸡块。行，那我来一个这个烧鸟串。我有个方法，如果你烫手的话，就摸这个。然后呢，这个不烫手，这个又烫手，摸这儿就可以了。我嗓子是不是有点不老对劲儿？有点痒。有点痒。不是。痒。有点痒。对，说话就感觉疙疙巴巴的。哎，你说这我都不想让你吃了。别上火了。好久没有吃新疆炒米粉了。这个怪嫩的。幸亏没点饱了。就这都够我瘦了，过瘾。我尝这个是鸡块。好呀。这鸡块肉特别嫩。唐扬鸡块。都是便利店美食。我推荐的绝对不会错。确实挺嫩，里面贼多汁儿。我感觉今天的每一样都吃到我心坎里。这个鸡块真是太好吃了。好
这个多吃点，都是你的。必须推荐。可能有些朋友不知道，这是我们这儿独有的一种饮品，里边有冰奶呀、还有这种冰茶、冰咖啡啥的。这个时候就喜欢去那儿喝一杯解解暑啥的。这里边还有冰奶。冰奶就类似于那种老冰棍化成水那种感觉，喝都有点腻，但是这个喝着不腻。很像，就是特别像那种老冰棍化成水，然后呢再去冰箱冻起来，不让它冻成冰的那种。必须得上毛巾。这下午10月放假啦，放几天？放8天。但是周五还是姥姥的生日，初6。带姥姥出去吃好的。你带姥姥？为啥？你看这玩意儿，分3口吃。不想吃。那这整的多不得劲啊！多少就上你面条吃吧，好不好？我送大家一个宝贝，我再去吃一块肉。看，我再咬开给你们看一下。你这不是馋人的吗？你们看，好看不？吃完了。不是啊。这是我爸20块钱给我买的巨型萝卜刀划算不？你们看，吃。赶紧再吃个肉压一压，太辣了。大家看到这条视频的时候，应该是中秋节当天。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好好放松放松。下次见应该就是在老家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